有没有发现，人到中年，或者说当你的钱包越来越鼓的时候，身边的朋友反而越来越少了？这友情的小船呢，怎么说翻就翻呢？财富和朋友，难道真的是一对天秤？你得了这头就得失去那头？今天咱们就来好好聊聊，为什么有钱人朋友反而会越来越少？这背后的5个原因到底是什么？第一个原因，听起来有点扎心，叫做羡慕嫉妒恨。你想啊，人这辈子谁没几个玩得好的哥们姐们？大家起步都差不多，结果有一天你突然发财了，开豪车住豪宅，生活简直天上人间。这时候那些还在为柴米油盐发愁的朋友，心里能平衡吗？那种不服气不甘心就会像野草一样疯长。俗话说，人抵人气死人，这话可不是随便说的。我们总爱跟身边人比较，和那些遥不可及的富豪比，没什么感觉。可要是身边的朋友突然甩你几条街，那滋味可就不好受了。就像乞丐，他不会去嫉妒马云，他只会嫉妒隔壁摊位今天收成更好的同行。英国作家阿兰·德波顿在《身份的焦虑》里就说了，我们内心的焦虑很多时候都源于和身边人的比较，没人愿意承认自己是朋友圈里唯一的失败者。所以，如果你发现自己有钱之后，有些朋友开始刻意疏远你，别太难过，多半是嫉妒在作祟。这样的朋友走就走了，没什么好可惜的。当他们还在原地咬牙切齿的时候，你已经向前迈进了更远，活出了更精彩的人生。第二个原因说白了就是朋友会让你背上太多人情债。咱们常说谈钱伤感情，这话一点不假。多少好朋友因为钱反目成仇，甚至老死不相往来。作为有钱的一方，你是不是觉得特别为难？朋友求你帮忙，明明是举手之劳，可你拒绝了又怕显得不够意思。比如说，朋友去机场打个车就行了，非得让你大老远开车去送，他图的是省钱。你呢，碍于面子不好拒绝，只能硬着头皮去。长此以往，你的宝贵时间就被这些无关紧要的人情一点点蚕食。很多有钱人想明白了，与其耗费精力在这种事情上，不如直接让朋友知道我的时间很值钱，你用不起，哪怕因此失去一些朋友，也比总被消耗强。再说借钱这事更是有益的试金石，你不借可能被骂铁公鸡，你借了说不定就借出一个仇人。借钱的时候朋友可能低声下气说件好话，可到了还钱的时候就把人起了失踪，甚至翻脸不认账。这样的例子我们身边太多太多了。犹太人可是最懂财富的民族，他们有句老话，特别直接，别把钱借给朋友，借一次你就少一个朋友。就算你心善真想帮朋友，也得看清楚，救急可以，救穷免谈。那种借钱买房买车或者去高消费投资的，最好别掺和，因为这钱借出去很可能就是肉包子打狗，有去无回，朋友也没了。第三个原因，有钱人交朋友讲究的是宁缺毋滥。仔细想想，这辈子我们能遇到几个真正知心的朋友，恐怕掰着手指头都数得过来吧。一旦你变得有钱，身边立刻就会冒出一大堆平时不怎么联系的人，突然变得热情起来，对你阿谀奉承。说到底，大部分人接近你都是为了那点利益和好处，虽然纯粹的友谊确实存在，但更多时候人与人的关系都带着一丝利益的色彩。当你坐拥财富，身边围绕着一群朋友，却发现没有一个是真正能交心的，反倒是那些一无所有的人反而更容易交到朋友，因为他们没什么可失去的，谁都能成为他们的贵人。有钱人不是不想交朋友，而是太难找到真心值得信任的人。一旦感情和金钱扯上关系，友谊就变了味。今天他们为了钱而来，明天也可能为了钱而走。所以有钱人在交友时不得不变得格外谨慎，因为你拥有的越多，担忧的也就越多，内心的顾虑多了，信任自然也就少了。人与人之间没了信任，还谈什么朋友呢？现实就是这么残酷。在人际关系的金字塔里，友情往往排在最末端，家人、伴侣、孩子永远排在朋友前面。当你真正遇到困难时，能拉你一把的多半还是自己的家人。那些平时称兄道弟的朋友，要么条件不如你，根本帮不上忙。说句不好听的，在这个利益至上的年代，他们真的会把你的事当成自己的事吗？所以有钱以后，与其花时间去维系那些虚假的朋友关系，不如多花点心思陪伴家人。他们的唠叨是真心的关爱，他们的脾气是情真意切的爱。第四个原因，有钱人呢，他们更懂得享受和接受孤独。你想想，当你每天忙着赚钱，时间恨不得掰成2半用，哪还有闲工夫跟朋友们你侬我侬深入交流？交流少了，感情自然就淡了。别说新朋友了，连老朋友的交情都可能变得脆弱不堪。跟着财富积累到一定程度，和过去的朋友同学再聚，总觉得少了些随意，多了些微妙。而工作上的伙伴又免不了利益牵扯，很难成为真正交心的朋友，孤独感自然就来了。但有钱人明白，财富往往是需要付出代价的，就像宇宙的能量守恒定律，有得必有失。与其耗尽心力强行去平衡赚钱和友情，很多人宁愿选择接受和享受独处的时光。孔子在《论语》里就说过，君子和而不同，小人同而不和。不是刻意不合群，而是能坦然面对合群与否。他们会选择和志同道合、同层次的人做朋友。一旦你超越了原来的圈子，无法再融入，退出又何尝不是一种解脱呢？
很多有钱人当他们达到一定高度后，看世界的角度变得更立体、更多元，也更懂得如何与自己相处。在他们看来，孤独不是寂寞，而是一种思想清明、心绪宁静的超脱境界。在一群人中，你可能只是扮演大家期望的角色，只有一个人静下来，你才能真正做回自己，和内心深处的自己对话。就像叔本华说的，只有独立思考，才能找到真正的真理和生命。别人的思想就像是餐桌上的残羹剩饭，或者有别人穿过的旧衣服。当你把人群看透了，你才能真正活出自我，不断超越，活得更通透、更自由。所以，有钱人朋友少，表面看似形单影只，但他们的内心却拥有着一份比旁人更丰厚、平和、安宁的生命之美。你还列不谢？很多人都说有钱人的快乐，咱们普通人是真的不懂。最后第5个原因，也是最现实的一点，有钱人和普通人之间真的太缺少交集和共同语言了。俗话说物以类聚，人以群分，这话一点不假。你身边围绕的朋友是不是都跟你差不多？富人，说实话，他们真的不太愿意跟普通人走得太近。这话听起来可能有点势利，但这就是现实。富人的消费能力，真的普通人根本想象不到，他们的爱好我们可能连听都没听说过。他们接触的圈子、专家信息都更高一层，眼界和认知自然也拉开了巨大的差距。就拿打高尔夫来说吧，一个好的高尔夫俱乐部会员费动辄几万、几十万，甚至上百万，你一个月赚几千几万块，怎么消费得起？更别说为了打球和比赛，他们经常要飞到国内外各种顶级场地，来回机票加上豪华度假村酒店，随随便便1-2天，可能就把你一个月的工资花光了，就算你省吃俭用也攒不够。所以啊，对于绝大多数普通人来说，想和有钱人成为真正的朋友，基本上就是个不太可能实现的奢望。不是他们刻意疏远，而是生活方式、思维模式和价值观已经完全不在一个频道了。好了，今天就聊到这里，希望今天的分享能让你对有钱人朋友少这件事有了一个更深入的理解和思考。感谢你的收看，咱们下期再见。